大家好，爱是世界上最讲不清楚的事物，它无需理由，它只需态度。同样的，政治也是世界上最没有头绪的东西，它因人而异，它只讲需要。在一个只讲政治的世界当中，王一博无疑是幸运的，他又要担当起来一个极其重要的角色了。在一段沧海桑田的爱情里面，赵丽颖无疑是聪明的，她非常明白什么是自己想要的，什么是不想要的。每个人其实都会面临抉择，外人是给不了意见的，因为有时候抉择的背后，瓜皮的下面有着更多常人看不见的真相与瓜瓤。深度降温度，新闻最专注。2022年4月28号，献礼20大的影片，也就是中国青年我和我的青春，正式发布了概念海报和单元剧照出来。同时之间也正式公布了王一博挂帅的青年演员的组合。在视角永恒都与别不同的新闻我的眼里，这个勇挑政治任务的王一博果然是万千宠爱于一身了。为什么新闻我会这么说呢？因为这部最新的献礼片青春片当中，貌似由张艺兴、王一博和周冬雨这3位领衔。然而呢，不为人知的魔鬼其实都藏在了细节当中了。这部影片通过3位不同职业的青年视角，讲述了3个不同年代的热血故事。跟通常意义上的青春题材剧不同，伟大、光荣、正确是3个贯穿始终缺一不可的主旋律光谱来的。而每一位演员的身上所折射出来的光晕、光谱，其实都是党和国家领导人高瞻远瞩的宏大理想来的，以及那些大手一挥的伟大动作来的。而周冬雨、王一博、张艺兴这3个人作为时下最扛剧、最热门的青年演员，个个都是正能量的符号和代表来的。由他们合体演绎中国青年的热血青春和奋斗故事，其号召力是不言而喻的。特别是中国最强的流量代言人，那个特别低调的王一博。不知道您留意到了没有呢？人气和流量其实都比周冬雨整整大了1倍有多的同龄人杨紫，并没有出现在群像的名单当中。您猜这是为什么呢？而且赵丽颖、杨幂在内的顶级85花们，也同样没有一个人出现在了这份群像的名单当中。从表面上看，中国青年的标准化定义应该是年龄介乎于15岁到24岁之间的特定的人群。然而呢，实际上呢，除了王一博是实打实的24岁之外，张艺兴是30岁，周冬雨是30岁。而群像群星当中的其他人，比如说李一桐是31岁，宋轶是32岁，俞灏明是34岁，没错，34岁，刚刚好跟赵丽颖刚刚好是同龄的。这又说明了什么呢？这说明了新闻我一直以来的铁口都在应验当中了。说实在的，这种献礼剧不仅仅是给热血青年们看的，更是给那些一锤定音的党和国家领导人看的。因为政治任务的大盘棋真正关系着党和国家的千秋万代的。那么为什么新闻我会如此确认勇闯大旗、勇挑重担的王一博这回是万千宠爱集于一身了呢？说到这，
还是那句话，也就是魔鬼藏在细节当中。在这一部中国青年我和我的青春相关的概念海报和单元剧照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周冬雨对标的宣传语是我们心中有信仰，无惧挑战，奔赴新时代的征程。看到这，无疑这是意指未来。张艺兴呢？张艺兴对标的宣传语是我们伫立回首，峥嵘岁月，今日盛世如你所愿。说到这，无疑这是意指往昔。那么王一博呢？王一博对标的宣传语是我们心有理想，勇立潮头，热血青春正当时。无疑这意指现在。整个故事中的人物的设定算是三维立体，面面俱到的了。也就是说，既有农垦队员，也有城市青年，更有支教老师等等等等。貌似整个故事的主轴都是时代小人物跟国家大命运的时代的脉动。说到这，懂的人自然懂，不懂的人呢，只能盲从。为什么新闻我会这么说呢？因为这明晃晃的就是实打实的党和国家重要领导人的宏大的视角了。而且说到这，您能看得出来王一博的江湖地位和政治祝福是不是明显要比其他两人来的更明确、更侧重呢？那么为什么新闻我突然之间看出王一博的政治祝福要比其他两人多得多呢？内核的原因其实有两个。如果无法站在党和国家重要领导人的宏大的视角当中的话，吃瓜客们注定压根儿是吃不到瓜瓤的。首先，这种群像剧只有政治意味，没有娱乐趣味。这点新闻我刚刚已经是说过的了。因为政治其实都是讲究绝对化和正确性的，是没有模棱两可、耐人寻味的模糊界限、模糊东西的。甚至放在40年前，电视剧、电影当中谈爱情、聊感情的话，也都是不能逾越的政治禁区来的。因此，所有的人物其实都是脸谱化和公式化的。所以呢，洗脑是刚需，娱乐是务虚。其二，早在去年年底，也就是2021年的年底的时候，该剧就已经经过了官方专家的认真的考察和思想的指导。剧本的定稿讨论都是在党和国家的思想范畴内进行的。因此，该剧的重点诉求就是要将个体的理想融入到国家需要的历史洪流当中去，就是要鼓励所有躺平或者说躺平当中的青年们，要以饱满的热情和满腔的热血去谱写新时代上山下乡的时代的呼召。这不，王一博所饰演的看见片当中的那个陆阳，就是这出伟大历史使命的正装代言人了。要知道，西部大开发一直都是习总书记亲切关怀下的国家大企来，让数以千万计的热血青年们一道扎根大山当中，去播撒知识，去分享技能，让广大山区的孩子们一道去享受共同富裕的成果与快乐的话，无疑就是西部大开发的
主旨所在了。有些文革记忆的上一代人应该都记得，正是开国领袖毛泽东最早开创出来了这么一个关于上山下乡的最高指示和伟大的呼召。物转星移，光阴荏苒，这部新时代的中国青年的新电影，恰恰好算是折射出了上山下乡的历史叙事了。同时之间也隐喻到了王一博这一回所要扮演的角色的宏大的大背景和背后的暖心的小故事。因此王一博当之无愧的顺利成为了这回政治任务的绝对主角和唯一担当了。上山下乡，这是一场中华人民共和国建国伊始就已经轰轰烈烈展开的盛大的政治运动来的，算是贯穿了1955年到1978年的一段相当漫长的峥嵘岁月。它同时也是一场光荣的使命和时代的需要。现在的这个中国已经正式进入到了21世纪的一场内循环当中去了。说白了，这就是一场新时代青年重新挥洒热血，重新上山下乡的新征程来的。作为 Z 世代的代言人，大国崛起的新标兵，王一博这一次马不停蹄的政治任务，果然再次成功的刷了屏了。人生总是时不我待，因为真的无法再来。年轻的王一博如此，转型的赵丽颖更是如此。有孩子的赵丽颖无疑比此时此刻的王一博多了更多的挂虑和牵绊。同为85花的杨幂应该是感同身受的。当年杨幂和刘恺威在制定离婚计划的时候，故意的把女儿小糯米当成了彼此制约的谈判筹码。也就是说，杨幂和刘恺威在协议当中加入了这么一条附加的协议，那就是如果刘恺威在小糯米成年之前结婚的话，那么抚养权就会自动的变更到杨幂的名下了。这条秘密的约定，说白了也是娱乐圈当中相当流行的离婚条件和必备的要素来的。因此赵丽颖、冯绍峰之间的秘而不宣的离婚条款就更加的不必多说了。要知道，当年去意已决的赵丽颖必然的被约束的地方只会更多。总之，顶流艺人、流量巨星们的生活，真的绝对不是吃瓜客们眼里是非对错一眼就可以概知的黑白两色，或者说简单的答案来的。有时候更多的都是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勇敢挑起政治任务大梁的王一博也是一样，他的任务在绝大多数的人眼里绝对都是好事和美差来的。然而呢，在他的心里面，在他的眼里面，或许答案真的是不一样的。无论如何，在现在这个集体躺平和经济下行的多重的压力下，王一博被国家最高权力机关格外青睐、清点宣传，不是没有大条道理的。这部由王一博担纲重任的中国青年，我和我的青春，无疑已经正式成为了广大粉丝和万千青年的最强的集结号了。